好，感谢主，这个月我们讲到蒙福人生。上个礼拜我们讲到，我们透过 Gateway 教会的 Morris 牧师带领我们进入一个给予、慷慨、奉献、经历神的冒险之旅。他的冒险之旅就从一个小小的加油站开始。那时候他刚刚出来传道，开了一辆很旧的车去加油，完以后他付钱。里面的小姐就跟他讲说钱已经付过了，他说我没有付钱呢、啊。他说上帝告诉我你是传道人，我要我替你付钱。哇，他太高兴了，哇，竟然一个陌生人愿意，这上帝竟然感动他，叫他替他付油费。那就从这里开始了他一段冒险之旅。18个月之中，他送出了9辆车子，18个月里面他送出了9辆车子，太惊讶了。昨天我在学生的当中，我说我们当中有没有一个字，然后我一辈子我能够送出9辆车子。我不晓得当我们听到这样的故事的时候，是别人的故事跟我何关呢？弟兄姊妹，我们当中有没有心智主啊？为什么不能富有呢？我为什么不能够慷慨，我不能够给？为什么都是别人给呢？难道我们不能够给吗？那我就告诉我们的孩子，从年轻从小的时候，如果有同学，我们有弟兄姊妹，他们 的同伴不能去上青年的爱神营，我会奉你奉献500块钱，让我们有富足的心态在我们里面。弟兄姊妹，不要让每一个故事每一个圣经的话好像离我们很远，跟我们是没关系的。当那些经历，主啊，为什么主啊，让我也成为一个富足的人，然后我有能力给予，我能力能够付出，我能力能够帮助别人。18个月，其实他也不是什么大企业家几百亿的财产，他是一个传道人，但是18个月内给出了9辆车子，其实在于这个心智，在我们的一个经历。在18月的快要结束的时候，上帝又告诉他一件事，他说你要把你的2辆车给出去，第二个把你所有的存款给出去。哇，这已经够挣扎了，还有第三样，上帝说连你的房子也要给出去。那这是让人害怕的上帝的声音，当然里面有很多的挣扎。我的弟兄姊妹，是这样，上帝说话你最好听，不然你不知道你会错过什么。